近点。好，拿刀哦，交剑，你的剑会交在一起。然后呢，很棒哦，这个还没有讲，他就已经记得刚刚上位先生的动作，非常好。有练过吗？有练过，难怪。这个也是有好，那我们直接喊我们的分解动作。好，1。在2的时候，因为你的距离比较远一点，你就直接进去打他的妹就好了，好不好？然后声音喊出来哦，1。对，很好，这个有练过，所以他的动作可以这么连贯啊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开始就好了。再一次，来开始。哇，非常好哇！这个给他一个掌声好吗？哇，他练习过所以可以有这么连续的动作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既然练过，我们就再直接第2个动作 ，coding， 会吗？好，来第2个，预备，开始。非常好，很好。然后我们回到尾位。好，再讲一下我们通常打出去，我们会喊那个声音让别人知道他打的位置是什么。所以我们不会随便乱喊，我们不会这样哈。我们一定会喊那个部位的名字。好，我们直接练第3个动。好，开始。非常响亮，来，我们给个掌声。哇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